在农历年前，寒流让人冻得受不了，但是如果这时候有贴心关怀，相信让人倍感温馨。台东县政府这次举办了由替代役男帮助独居老人关怀以及清洁环境的行动。1月21号上午，县政府大礼堂集合了满满的替代役男，大约有300多位，将要出发帮所有台东市区的独居长辈们来打扫。够，这样子，发挥大家的爱心哦，一起投入到关怀县内独居老人这样的工作。那么刚刚我们从这个简报里面看到了哈，台东的确是独居老人比例偏高的地方。一方面，这些年我们少子化，有很大的冲击。另外一方面，台东长期以来人口外移的严重。就是中壮年的人口，常常必须到外地去谋生哈、哦，那么也让很多的长辈，处于独居的状况啊。县长感谢这些替代役男能够一起帮助弱势的长辈，有些都是一个人住在家里，能够在春节前有这样温馨的行动，一定会让长辈们感受到温情以及爱。东台宣布放林在台东市的采访报道。